43岁男星闪婚娶19岁女友，公开放闪。43岁日本男星石田一成与19岁女友饭村贵子闪电结婚。图翻社，推特2018004406。43岁日本男星石田一成曾有过两段婚姻，去年八月与第二任妻子离婚后，与一名19岁舞台剧演员饭村贵子陷入热恋。男方之前曾表示等女生满20岁后要跟她结婚生小孩，如今相差24岁的父女恋被爆出闪婚消息。日本男星石田一成在90年代红极一时，演出许多经典日剧，受到许多粉丝喜爱。去年他离婚后曾上节目自曝，自己很大男人，有很多规矩，前妻受不了才结束婚姻关系。不过据日本媒体周刊文春报道，石田一成因和饭村贵子合作舞台剧擦出火花，当时男方不顾已婚身份猛烈追求，才导致婚姻破局。而石田一成公开与饭村贵子的恋情后，经常大放放闪，还上节目自曝女友洗完澡后会贴心替对方擦身体，原本大男人作风消失，甘愿为女友贴心伺候。闪婚消息传出后，今六日石田一成的经纪公司回应证实，两人已经登记结婚，并同住在一间约3平大的套房。